抢中可以，嗯 ，Q 塔，腐败药水，墨菲特，绿石头人，你不要靠近我，一个 Q， 哎，好像我并不是很赚嘛。我马上要二了，我觉得他可能要炸了，抢二差一点，哎呀，他先抢二，我靠，哦，尴尬，一个轮胎好痛啊！我德莱厄斯还打不过你墨菲特，那真的是假了，吸血 ，A 他好痛不灭，哎呦，好像这个石头人有点实力，又是一个轮胎，超级的痛。吸他血没吸到，又是个轮胎，有点扛不住了，有点扛不住了，没关系，又是个轮胎，我看你有多少蓝放，反正我有多蓝盾，又是个轮胎 ，A 接 W 接吸血一套就给你转回来啊。你打我这么多套，不顶我一套，拽过来 A 接 W 接刮接 A， 你死了呀！我还就控制在这个塔的边缘，虽然，哎呦吓死我了！我靠，我以为是有人来抓我了，这个旗帜一甩，见面给我一个旗帜，我魂都没了。回头一看，己方加文，好的，可以。两个小青年不打辅助，很好。抢中，没有辅助，我觉得呢，他们这个行为非常的不好啊。我不知道他们这两个谁是辅助位，他不去辅助，却跑来打中单，导致这一盘他们的下路崩盘，中路两个人吃不到资源，然后放弃游戏，缺乏电竞奉献精神啊！感谢老宅送上的三个飞机，谢谢宅兄，感谢我宅兄。Thank you， 过来就拽你 A 塔 W 接吸血，发现我掉的比他多，主要他的远程兵有点多啊。再吸，哎，我回复强啊，你回复没有？你可能一开始会剩一点，但是你发现你打着打着就是亏，你有没有打野呢？你打野在不在呢？我也不知道。他的打野是盲僧。我觉得我们先把视野做一下啊，先把视野做好，防止被他搞。这个石头人他要到六级之后，可能我才会惧怕他，因为他配合盲僧能把我抓死。但是我觉得这个位置我又看到了盲僧在吃蛤蟆，他死路一条，注意看如何卡位击杀，先给他来一个外圈刮，不着急，等他往前走，好，这个位置就还可以拽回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 还就哎呀，罚站，这个大地震颤的减攻速太明显了，感谢邱某人不会九八 K 送上的大飞机，谢谢。哎，就差那一刀啊，那一刀如果出来的话他就死了，但是我为什么不 A 他呢？并不是我不想 A 他，而是我的攻速没有了，他这个血量我想动他手，但发现不太合适，蓝不多，要170的蓝，但是我只有110，怎么办？没办法，只能看一看，行，走吧。感谢13先生的两个飞机，谢谢。
提前擦个眼，他回家，他盲僧不来抓，这盲僧不帮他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我就喜欢对方自动打野，啊，打得不错，我出去打完之后一定会给你个赞，无论输赢，嘿嘿，好，我再刷一波。一个大煞四方，自残打击，好，回家1380块，出什么呢？感谢十三先生的两个飞机啊，谢谢。先来一个魔抗吧，不然他耗我还挺痛啊，来一个魔抗。感谢首这个首领太监苍蝇子的飞机，谢谢我大苍蝇子，好久不见苍蝇子，我现在能够想象到你拿这个手机正在看我直播的样子，哈哈，哎，怎么说？最近非常忙哟，对方开张了，六比一，感谢苍蝇子啊，谢谢。你看他现在已经丢我不痛了，这个轮胎的效果不太明显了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出了个450的魔抗斗篷，我现在的魔抗高达63，请问他怎么打这个眼？小心啊哥们儿，我觉得你还是要低调一点，毕竟他墨菲特加李青，好，七级墨菲特，我现在不能跟他皮，我并不是怕他，我是怕他打野和他一起来搞我。虽然我有个真眼，但我还是要低调。你敢吃这个炮车吗？你敢吃这个炮车，我可能就放你一马。你继续丢，我吃药，保持满血。行，注意他有个大招可以逃跑。要知道我反击，我这个时候呢感觉他的打野可能会来，我们装一波，我现在假装想要单人去搞他，然后呢感觉他的哦没有什么人啊，没人，我靠，一下两下，好，有上，刮，行，这个是没有办法的，必须要上，对吧？啊，他有闪，那是肯定杀不掉，但我还是要上的嘛，毕竟嘉文的大招都放出来了，他的李青在下路，老马，我来看你了，好的，欢迎光临。一定扶好照顾好，吃一阵塔皮，菜比，我靠，这个也有人骂我菜比，我想问一下什么不是菜比，我还就闪现换闪现还就成了菜比了，哎呀，现在的小青年对于菜比的理解反正就是随嘴来啊，长得丑也是菜比，吃个西瓜更是菜比，行。来，水银之靴，加上这个耀光啊。我们优势巨大，我现在也不是很需要杀他啊，反正他们中路两个人可能会吵架，对方的阵容还可以，但是这个比分他们怕是赢不 A 塔 AJW 吸血 A 塔，听说你没有大招呀，
有了呀。盲僧在哪里？我并不知道。瓜的，啊，这个是没有办法的。没有视野，没有无情铁手，更没有闪现，所以这把没有操作的空间，操作空间为零。哪怕给我一个无情铁手，我的操作空间是一。那么有了这个一，我可能就让它变成一百，但是没有，它是零啊。这就是零和一的区别。感谢东南亚第一刀锋之影送上的大丸子，谢谢，非常感谢东南亚第一刀锋之影。就第一刀锋之影，其实我就觉得还好，但是你来了一个东南亚，就把我镇住了，我可能能够感受到你的实力。刮你，哎，很舒服。他居然出耀光，哇，他这个耀光出的，还要打输出吗？还要想杀我，直接出冰脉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你敢直接出冰脉，很好，他往回走，他在花里胡哨的绕。我虽然不太清楚他在绕什么，但是觉得他很厉害的样子。我没有大招，我大招好了，盲僧死了。哎，薇恩来了，我看到了，视野好。听说你想抓我，一个六级的薇恩。哎，吓都把你吓死。就他这个 Q 嘛，我就看出来他有多怕我。血量不是很满，但是这波呢，马上闪现。和疾跑好了，这个石头人并不知道我在这里。薇恩应该好，我觉得你跑不掉了，我先给他缓速，我不着急出无情铁手啊，因为他有大招，这波可以冲塔强杀。盲僧虽然来了来了，但是我觉得，听说你刚才杀我，我的疾跑好了，然后呢，后续是什么？后续是什么都没有。听说来 A 接 A 接 W， 你先挡一下，非常的好。然后呢，我们觉得还是不要冲塔啊，冲塔是一个非常不理智的行为，我们要保持理智。哎，你这个怎么说，你并没有上，你上我就上来呀。其实他 EQ 他只要跟上了，我可能就一个 Q 闪大杀四方来上戳他。忘了，他不敢戳，他怕。空有一个皮肤，我以为你是勇者，但你并不是。哦，这个塔回家了。来，不用怕，往这边拉，不用怕，往这边拉，你信我，闪现叫的不错，挡住，啊，保你不死。对，我跟你讲，这里有眼啊。哎嘿，哎呦呵，这个闪现就是吓他一下而已，没有其他意思啊。来，我回头再过来打这个钱，你敢过来吗？我就问你，敢是不敢？敢，好事路一条，今天你不死，我广西他就拉过来，一刀斩不出来，但无所谓，总之是死了。哎，很好，走喽。回家喽，他们已经崩盘了啊，所以不要在意我那么多细节了，他们已经输了，对吧？出一个小血手，哇，这个差差的。放弃吧，虽然
哎，好。虽然你们很有电竞精神啊，不放弃，血战到底，但我认为有些时候不要做无谓的挣扎。来，嘉文往我这里跑，只要你能够撑到我到，我保你不死。行，他就那个没刮到，拉过来 A 接 W， 接 A 接 A， 盲僧你也得走位走的怎么样吗？哟，你敢翻滚我，疾跑一开，然后呢，你怕是不怕？血怒继续延续之一刀斩，小手一甩，太帅了！就这个把他杀了，并不是很帅，但是每一次斩他的时候，手都一甩一下，太帅了。嗯，搞定。再来个这个，把它卖了，亏一点。来个红宝石，放弃吧，少年。真的，这把真的优势太大了。来，吃一下这一条小龙。虽然现在龙对我们的意义并不是那么大了，已经锁定胜局了，但还是要吃啊。好像这个地方要打起来，很好，吃你蛤蟆。哎呀，石头人的大招小心，他大很多。来，看到我们了，我们先假装溜的样子。好，你胆子好大，石头人的呀，你不怕吗？哇，花里胡哨，可以，敢打，敢拼啊，少年！这石头人怎么不来？哎，很奇怪啊，刚石头人明明看到他的，他怎么不突然一个势不可挡出现呢？回家了，好吧。哎，有东西突袭我，缓速了，够不到，拽他 A 接 W， 我来卡，你先输出，你先主位大王，大是不大，真的就不算吗？你们行，好，卖得非常的果断和彻底，我欣赏你，脱节你也敢上。真的是盖他，小心莫菲特的大招，莫菲特来了，莫菲特来了，莫菲特还没有出手，红怒 Q， 莫菲特来了，莫菲特溜了，哎呀，真的是，好，感谢千墨的态度送上的飞机，谢谢。哎，我们等一下，把这个斯特拉克挑战护手做出来。我觉得，哎，对面的阵容现在的团战效果体现出来了啊！不怕，往我这边走。这盲僧应该是打不过嘉文的，嘉文血量太多了。哎呦 ，Q 啊 ，Q，nice 呀！红蓝 buff 我吃了。刮 A 走，舒服，捡个漏，擦一个皮鞋，300块呀！你怎么说 ？A 接 W 先缓速，卡位卡位。哎，为什么不开血池？是没有吗？血红之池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不管他了。你怎么说？好像你并不怎么拉他，拉他 W 他吸手血。敢不敢打我？不敢打你，打我，再打，行，交闪溜溜球，你怎么说？哎，就仗你们没有眼，这个 VN， 我觉得可以搞一搞，先 Q 小兵回波血，加 A， 走位，走位，拉他盾他，吸他血。
好的，我觉得我有点浪，这个行为不太好，算了，来一个燃烧宝石，打大龙吧，35的 CD， 够了。哎呀，快跑快跑，没有我在不好打。哎，好像没有我在很好打。我靠，行，推吧。这个石头人为什么一直不放大呢？打一就死了，不放大是对的，放个大就没了，完了。好，团灭了吧，别挣扎了，已经二拉塔 AJW Q 塔一刀斩，保住了卡肖贝亚。没有我这一刀斩，可能盲僧就要出猛龙摆尾了，我保了他一命。他是不是出去要给我点个赞？真炸！好的，太帅气了！真炸哟！这搞定 ，OK， 哎，很轻松，第一把很轻松。